终于开学了，各位好久不见。这个暑假教授，我有个历史性的新发现，能不能先安静一下？这个发现将大大推翻现有的考古知识。大家请看右边的白板上的图，一只小蛇吞了大象以后进化成恐龙的模样，这是不是伟大的发现呢？大家都学会了吗？